阴云密布的清晨，两只金雕准时出现。雄性金雕低头俯视着吃奶的羊羔，雌性金雕飞过来落在南山坡，它低头注视着雄性。我用9分钟的时间还原10月17号金雕抓羊的全过程。每次捕猎羊羔都是由雄性金雕来完成，它现在开始低空俯视，寻找适合攻击的猎物，也就是落单离开羊妈妈的小羊羔。与金雕缠斗了多年的喜鹊也感觉到了杀机。他好像发现了攻击的目标，伸出利爪。这次出击，他得手了。小羊羔使出浑身的力气，试图挣脱金雕的利爪。怎奈小羊羔势单力弱，金雕粗壮的双腿将小羊羔掀翻在地，肚皮朝天。最后一次蹬腿，一个生命就此终结。金雕通常最先进食柔软的内脏部分，内脏部分富含营养和热量。这个画面确实很残忍，摄影师的职责就是用镜头真实的记录。这时，另一只金雕也冲了过来。雌性金雕有优先进食权，它用肢体语言警告雄性金雕。两只金雕居然为食物发生了打斗。吃饱飞走的金雕会在附近看着猎物，它再次返回。另一只金雕也紧随冲了过来，再次发生打斗。
金雕把猎物拖带到他认为适合的地方，准备起飞。由于猎物太重，第一次起飞失败了。金雕是能够携带超过自身体重的大型猛禽。他把猎物放在他认为安全的地方。17号当日，这个羊羔被带飞天6次。深秋的北京房山就如同打翻了万花筒。金雕用刚毅的翅膀飞出分外妖娆的秋色。